当苹果公司以超3万亿美元的数额，意欲同微软争夺世界第一市值公司的宝座时，代表美国科技的纳斯达克指数已悄然接近其在2021年11月创下的历史最高点。在过去的10年间，纳斯达克以超4倍的涨幅，成为了世界范围内创造了最多科技巨头的交易所。不过，世界上没有只涨不跌的市场。创立于1971年的纳斯达克交易所虽然是当今投资市场上最耀眼的明星，但它不仅同样经历过几度牛熊，甚至在2000年以3年80%的跌幅，凭借一己之力带崩整个美国乃至全球的股票市场。只讲故事，不聊投资。今天历史未见将带大家回到30年前，回顾纳斯达克在走向成熟的道路上的一段血泪往事。时间来到上世纪90年代初，当时的美国人对于已经有20年历史的个人电脑见怪不怪了。不过在当时，个人电脑只能看作一个功能强大的计算器，缺乏成熟的操作系统与操作界面，让当时的人对于信息技术究竟能如何改造世界，还并没有一个完整的概念。计算机由计算工具向网络工具的变化的转机出现在1992年年底。当美国国家超级电脑应用中心开发出第一个具有实用价值的图形接口浏览器 Mosaic 时，美国的一众信息技术投资者都意识到，浏览器将会成为3年前刚刚被发明的全球广域网的载体。电脑作为信息接收终端，将会在此后以极低成本把整个世界联系起来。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在信息时代之前，如果你想看到眼前的视频，你只能以录像带为载体，通过物理运输手段搞到你想要的资源，然后再购买特定设备进行播放。而当别称全球广域网的互联网出现之后，信息突破了物理介质的限制，观众可以以极低的成本在网络上挑选他们想看的内容，而创作者也可以以极低的成本推送给任何潜在观众。虽然1993年的计算机硬件还不能完成上述设想，但是所有行业内的参与者都清楚，信息时代的全面到来只是一个时间问题，而他们要做的就是在行业彻底成熟之前，通过撒钱抢占整个市场。当技术的萌芽已经破土之后，资本的行动极其迅速，而反映在市场上的就是我们在一开始提到的纳斯达克指数。开始于1971年的纳斯达克指数，最初就代表着美国新兴行业的繁荣程度。随着互联网风潮的兴起，纳斯达克指数水涨船高。自1993年1月1号，纳斯达克指数走出了一个非常漂亮的长牛趋势。在接下来的8年24个季度中，纳斯达克指数仅有5个季度没有上涨。自1993年年初的675点到2000年3月的4572点，纳斯达克指数在上世纪90年代中后期的累计涨幅达到了577%的惊人水平。这一涨幅实际上已经远超美股最近一轮上涨的幅度。但是股价提升的实质是资本用钱投票，选择自己认为能从互联网大战中搏杀出来的独角兽。谁能分到互联网红利这块蛋糕的决定性因素，其实还是各家互联网公司的真实技术。但是当问题落实到技术层面，一个令人尴尬的事实就出现了。上世纪90年代的美国互联网从业者其实已经认识到了这一行业的先天性不足。虽然互联网的发展带来了无限的可能，然而网络世界本身是虚拟的，所有网络公司从本质上来说就是无根之水，不存在传统行业依托地域形成的天然壁垒。网络公司唯一的护城河就是全面垄断，找到一个想进入的领域，然后排除任何竞争者，是网络公司得以生存的唯一渠道。而依靠创意攻城略地，同时也意味着你能做的技术，对手也能做。因此到了最后，所谓的排除任何竞争者，就成了重金招纳这一行业的全部人才，然后亏钱补贴用户，实现垄断。网络公司之间不存在技术上的绝对差距，唯一的差距就是背后投资者的数量与资金额度。谁能熬死对手，谁就是最后的赢家。而另一个更残酷的事实还在后面，因为同领域网络公司的技术同质化过于严重。对于败者而言，一旦被对手熬死，那么他们不能像传统行业那样变卖资产全身而退。被熬死的网络公司在最坏的情况下几乎毫无价值，投资人实际上很有可能血本无归。如果你感觉到眼熟，那很正常。事实上，日后中国互联网历史中千团大战、共享单车，其实早在上世纪90年代就已经在美国全部上演过一遍。然而，虽然风险极大，但在全面垄断的诱人前景下，无数资本还是义无反顾地投身于自己看好的选手身上。就连 PPT 都不太成熟的上世纪90年代，许多公司仅凭一个网页和创始人的几页设想，就能从投资者手里融到几十上百万美元。而许多在当时得以上市的纳斯达克的网站，比如 Pets.com、Keep.com、Bone.com， 虽然在今天已经彻底消失，但在当初其背后都有成百上千万美元的资本扶持。可是，具有涌入的资金不仅促进了新技术的诞生，也吸引了许多只想捞快钱的野心家。
而这为日后的故事埋下伏笔。毫无疑问，当美国国家超级电脑应用中心开发第一代浏览器时，开发者的梦想是希望为世界互联添砖加瓦。但随着资金大量涌入美国互联网行业，许多对信息技术完全没有概念却只想捞钱的野心家开始涉足这个行业。这些人的套路非常简单，雇几个懂技术的人才开发一个网页，然后用这个网页去拉投资。当拿到最初的投资之后，他们再以此为本钱扩大自己的公司规模，而最后只有一个唯一的目标，就是上市纳斯达克。上市纳斯达克意味着股票可以在公开市场卖出套现，而届时他们的收割范围将扩大到全世界。只要能上市，那么这些招摇撞骗的商人就可以用已经有标价的股权结清第一批投资者的账，然后用股权去吸引技术人才继续为其打工。在此之后，路线出现了分歧，一些商人认为自己自始至终只是在吹牛，于是他们会选择直接卖掉公司，换到互联网内部的另一个领域重复上述套路。而另一些商人则认为自己已经借由资本把一个不可能实现的梦想变成了现实，于是他们会拿着大风刮来的钱，在同领域内直接并购同行，以实现对全行业的垄断。不要觉得眼熟啊，这依然是发生在美国的事情。一个有名的例子就是雅虎公司，起初雅虎是2个斯坦福大学研究生于1994年创立的门户网站，因为在最初就吸引到了大量用户，短短2年后，雅虎公司就完成了上市，并在当时就拿到了1.34亿美元的天量融资。然而，雅虎的创始人杨致远此时仅是一位年仅28岁的小伙子，虽有着名校的硕士背景，但对经营几乎没有任何经验的他，在拿到巨量投资之后，几乎不会做并购以外的任何事情。虽然今天雅虎已经彻底淡出所有人的视线，但在当时，他们依然凭借先发优势，在90年代末就完成了多项数十亿美元的并购。你没有看错，就是几十亿美元。雅虎靠着先发优势，其股价在上市后每年都有数倍的涨幅。到1999年，巅峰时期的雅虎公司总市值已达到400亿美元。虽然400亿美元在今天看上去并不多，但在上世纪90年代，这个数额意味着雅虎已经是当时美国乃至全球互联网行业教父级别的巨头。但是雅虎究竟有什么业务？答案是门户网站。没错，甚至不是浏览器，而仅仅是许多人打开浏览器之后去调到其他网站的那个中转网站而已。雅虎之所以能在90年代无比辉煌，根源在于有人相信，只要做到了完全垄断，那么自己就会变成规则制定者这个道理。这个道理刺激着雅虎的股价在5年时间内翻了几十倍，同时也让微软与苹果等一众其他领域垄断者在90年代同样实现了几十甚至上百倍涨幅。然而，投资者的资金也有耗尽的时候，并且依靠消耗资金奔向垄断的无底洞，早晚会反噬社会本身。2000年，以雅虎为代表的美国互联网公司股价来到创立以来的历史峰值，而就在此时，美国政府出手了。他们先是连续6次加息，通过推高交易成本，阻止热钱继续进入互联网行业；又在2001年对微软杀鸡儆猴，通过给出微软涉嫌垄断的意见，暗示后续的互联网公司即使实现了垄断，也不要寄希望于以此获取暴利。政策的转变快速终结了纳斯达克的涨幅。在2000年3月达到当时的历史极点5132点之后，纳斯达克在接下来的3年中快速暴跌，到2002年的第4季度一度跌到了1108点的极限点位。这一轮暴跌以及半生的投资风潮快速退却，让包括雅虎在内的许多昔日巨头一蹶不振，甚至直接卷了投资人的钱退市了事。不过，巨大的危机也让美国针对互联网市场做出了一系列针对性的制度改革。2000年，互联网泡沫为之后的美国科技行业带来了一条教训：不要去投资那些没有技术基本盘的公司。而在这一想法的指导下，一些在2000年互联网危机中存活下来的互联网巨头，又安然无恙地度过了2008年的经济危机。为何苹果与微软能在多次风波中屹立不倒？这将会是我在未来讲述的另一个故事。